娘娘，二狗被打了！哟我，哎，回来回来回来！王子，你个二货，干架不带你牛哥，你是不是活腻了？你干嘛，妞妞？啊？你他妈神经病吧你？还能干够吗？滚去！滚去！娘娘，王子，干啥去了？满村作妖！刘刘王子，你爸爸喊你回个起凡。刘刘王子，你爸爸喊你回个起凡。哎呀，靠！你俩捡破烂去了，老子一鞭腿干死你俩！这能卖？